这边了。来到青海这里，发现这边的土啊真的是太缺水了，地上啊全部都是沙子。有时候我要是做个饭，倒了那么一点水，倒到这个沙子里面，都是融为一体了。发现这边有一个草呀，生命力特别的顽强。大家知道这边有个草是叫什么名字吗？可以告诉一下小妹哦。然后来到这里了，今天看到这个草了，我就非常的奇怪，生命力真的是太顽强了，一定要向它学习。好了，来给大家看一下。这边随处可见的一个草就是这个，然后这个草有大的有小的，长得非常茂盛的就是前面那大朵。哎呦天哪，我真的是很奇怪这个问题哦。我就想知道为什么他们这边这个草生命力可以如此的顽强呢？这么恶劣的情况下，远处有雪山，又有风吹着。这个地呢也确实是非常非常干旱的，干的都已经裂开了，但是这个草竟然可以长这么高，哎呀，我就是挺奇怪了。但发现这边没有树，这边没有树，只有这样的草，非常非常的多，到处都是，到处都可以见得到的，这些也真的是奇了怪了。哎呀，一会儿准备继续向前出发，寻找一个风水宝地露营了。不知道今天能够找到什么露营地方，希望今天可以捡到一个豪宅，可以好好休整一下。这两天确实是有点水土不服，身上确实有点难受不舒服，一直在吃这个药来调整一下自己，但是不知道今天能不能够找得到这样的一个地方。好了，大家给小妹点个赞吧，家人们，小妹继续出发去了，拜拜。